今天我们来讲一下，就是 Setora 里面一个文献导入时候的一个问题。它在读取原数据的时候，可能会出现一些中文拼音作者的一个错误。比如说，我们看这篇文献，它在导入的时候，可能就出现了一些，就是我们中国人拼音的这个，它给它两个字合并到一起了。那这种的话，如果你在引用文献的时候，可能就只会出现离 C，然后张地，然后星星，就会把后面的这个 D 这个 Y 就是不见了，就会导致一些错误。那么如果你这个要自己手动去改的话，比如说就是要这里给它添加一个空格，然后再把它这个小写改成大写。那如果这样一个一个改的话，你的工作量是相当的大。那么就是今天就是要介绍一款就是别人开发的一个插件，这个插件呢叫做这个 Inter for Setora。那这个呢就是说这个插件你可以看到它是一个格式化这个元数据的，然后可以做一些事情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去下载，它这里有一个下载链接，你可以点击下载，然后它会弹出来这些选项。然后我现在这个是 Setora 7的版本，然后你就可以点击这里，点击下载，然后会跳到，会直接给你下载完。直接下载其实就是在这，因为我刚才下载过一次，所以这里有一个1，这样就下载完了。下载完了之后，我们要来安装一下这个插件。这个插件它就安装 Tools， 然后选择插件，然后因为我这里已经安装好了，如果从头安装的话，就是点这个右上角这个齿轮，然后 Install Plunge 安装，然后就选择你刚才下载的，因为我这里有2个嘛，随便选择一个，那点击 Open， 然后过一会儿，它就会出现一个这一条，这样就说明我们这个安装好了。这个是一个开关，你可以使它就是 Abled， 或者使它 Disabled， 然后这样蓝色的这个就代表它是打开的状态。然后现在我们就来使用一下，比如说这个条目它是有点问题的，然后我们就右击之后，你可以看到最下面它有这个插件，然后这个插件就有一些选项。我们今天要用的这个选项呢，就是这个 Sprite Creator 拼音，就是说把这些拼音的进行一个修复，给它一个分开 Sprite， 然后它点击一下，你可以看到它就会自动给你进行修复。对，可以看到，它这一下就全给你改好了。然后，当然有的时候你可能会有一些需求，比如说要把这所有的，我不管它怎么样，我想把所有的文献库里面的所有的条目进行一个修改。那么你也可以选中所有条目，然后再找到这个插件，然后再进行 Sprite Create 拼音，然后它就可以能够自动的，可以看到4条、8条、5条，它有一个读取，然后等这里 Finished 显示之后，就代表它一个修改完成了。这样你就可以看到每一条应该理论上都是修改好了的。然后到现在呢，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像对于这种名字之间有这个横杠连接的，这种好像还修复不了。
基本上它就是这样一个简单的用法，这是我最常用到的。然后关于其他的一些功能的话，比如说这个查找这期刊的这个缩写，比如说点击一下，你看这期刊的缩写，它就给你自动填充上了。然后还有的一些功能，也可以自己再去看一看，可能会有用到。比如说这个把标题转换为句首大写吧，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直接修复的，然后还有一些就是期刊名大写的这种，反正它有很多的一些小功能，而且是比较实用的。有的时候就是会碰到问题，然后就是这样子的话，就是效率很高，能够在你写作的时候给你很好的一个提高效率。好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